磨也是这样。墨汁啊？我要早头那么10坨的喽。哦，那没有。粉丝先吃，粉丝吃完路人吃，谁也跑不了。多少钱？15，慢点啊！哎，打了继续。是你直播这个是你播？我不直播。啊，就搁网上发段子那个。发视频。开关不回弹了。你下午几点下班？我要上麦曼。7点。搁沈阳来。啊，7点。我要7点之前回不来，我接着回来不行，我给你打电话。啊，行。哎呀，从沈阳过来的，高速费都能换4个开关的。看刷也不行了，剩这点了。